请看一下主题二，我们介绍的是竖线的部分。好，第一个我们看到竖线哦，竖线的话，第一个我们看这边哦。首先你要会一个东西，圈起来，叫做圆点。好，竖线的话有三个重点哦。第一个是圆点画起来，第二个呢你要什么东西，单位长，第三个要什么东西，你知道吗？叫做方向。方向，方向的话，当然 有所谓的正向跟负向，对。但是我讲的方向，其实是看你怎么去定义的嘛。比如说有箭头的方向，就称为什么正的。课本上面写正向。正向，你刚刚课本讲的吧？但我觉得那个没有意义，你知道吗？正向跟方向是一样的。老师，你把圈起来。哎呀，好。要不要给我？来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竖线的部分。这边好了，别讲话了。这个图呢，就是一个竖线的一个标准的图形。第一个，你看这边零，把它圈起来。哦，所以一定要有零这个符号跟这个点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后面的每个点的长度呢，都应该一样。这个叫什么东西？像这样一格，叫称为什么？把它写上去。这一格叫什么？单位长。然后你要记一个东西哦，注意听，注意听，不要以为它很简单，所以你觉得说没有关系。我告诉你，你信不信？很多同学就从这边开始不会的，因为它太简单，简单你觉得根本不用认真听。等一下我跟你讲，你就知道为什么我这样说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你以圆点当标准，右边是什么？正，左边呢？负。然后这边写的是什么东西？就是一二三四。这个没有问题，因为这跟国小是一样的，一二三四。重点是右边这边，这边写是负一、负二、负三、负四，然后以此类推，所以负的会越来越多，听懂吗？好，那现在重点来了，这种题目呢，通常考法一共下列几种？第一种是叫你描点，描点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比如说题目说，请你画出来三的位置，三在哪里？就在这边嘛，对不对？比如说，可以说，请你画出来 A 点是三。那就把 A 这个三画起来，然后画个箭头，写个 A 就可以了。这个不难，对不对？但题目如果问说，请问你三又三分之一，请问你应该怎么画？就在三跟四的之间，几等份？三等份。来，注意听哦，三等份一共有几个等分点？两个。两个，就有一个、两个。然后呢，这边是多少？就是三分之一。这边呢？三分之二，但我要是三又三分之一嘛，就写在这边，所以这个点就是三又三分之一。好，这个不难。但如果题目万一问的是负二又四分之一，那怎么办？负二，然后呢，在这边对不对？四等份对不对？错哦。如果是负二又四分之一的话，你必须要在负二跟负三之间把它四等份。既然四等份，应该几个等分点？三个，三个永远少一个。这样懂吗？然后这就是四分之一，这就是四分之二，这就是四分之三。那如果我要的是负二又四分之一的话，就画这里，就是负二又四分之一。这样会了吗？可以哈，可以，有问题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接下来把它画起来，就是竖线的三个要素，刚才讲到就是有圆点、方向跟单位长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再看这下面题目考的东西哦。他说，比如说题目如果要问说小数点的画法怎么画，比如说。我举个例子啊，题目如果要画 1.2， 请问你 1.2 应该怎么画？五分之一啊。1.2 该怎么画？注意听 ，1.2 的话，原本来注意听，有同学问到一个很重要的题目哦。1.2 原本应该是把1到2怎么办？十等份，所以应该要九等分点，对，就是1234567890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点是 1.2 嘛，那同学讲得很好，因为 1.2 可以等于1又五分之一。所以这样比较好画，而且考试考什么题目，你知道吗？考试考你说，请问你 1.2 的话，请问你应该把1跟2最少几等份，就不是十等份了，最少几等份，五等份就够用了。这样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会了哈，好，所以小数的画法呢，就是通常是把它十等份，那就把它标上去。那分数的话呢，不难，怎么样？用你刚刚讲那个。哪一个？1.2这个地方，我说 1.2 原本该是十等份，然后考试考什么东西？考所以考的东西是考说，请问你 1.2 的话，你如果标出来 1.2， 最少应该把1跟2几等份，就不是十等份了，最少是几等份，五等份就够用了。就你该讲的答案，所以你该讲的题目其实，你该讲的答案其实是很重要的考题，就是他考你最少。那我问你哦，如果 1.3 的话，最少应该几等份？如果我想要画出来 1.3， 那就是十等份。好，那如果出更规毛一点的，
看这里，看这里，不要没在听。如果题目问说 1.23， 那最少应该几等分？20等分。没有，最少应该要100等分。因为你能够画出来 1.23 的话，不是应该要100等分吗？还是问 1.23 的问题？哦，就是会有哦，啊，就没有最搞笑的是，不是有白痴出有有白痴出有这种白痴的问题，但是有白痴写不出来。那你的哪个比较白痴？写不出来的比较白痴。注意听哦，我再讲一遍，1.23的话最少要几等份，应该是要100等份。但是另外考题，如果是1.25的话，就不是100等份了，那应该几等份？对，1.25的话就是4等份就够了。为什么？因为1.25就是1/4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不要以为这题目很白痴，他就会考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是我考题目的话，我就连续去考两题，一定会有人会上当其中一题。记住哦，看数字要小心哦，你要把它约分哦，约到不能约为止。所以我再讲一遍，不要因为那个数字很简单，你就觉得啊，不用认真听。不能约啊，所以他才一百等分啊。可是1.25可以约。你如果真的出分啊，考试真的会考。考试真的会考，一年级就考。对，他不就真的要花100等分？没有，他不是要花100等分，他考的是选择题。他说，请问你至少应该几等分？比如第一个 A 答案10等分 ，B 100等分 ，C 5等分，十哎 D 可能是200等分，你要选谁？你要当然选那个100等分那个。做选择题。对他这种题目会考，只会考选择题，他不会真的要你花100等分。为什么？知道吗？真的花100等分，那恭喜你，这个答案你一定会答对。为什么？知道吗？我这哗哗哗哗哗，老师说你错了，我说老师你数遍给我看，你叫老师数100等分数给你看嘛。他们真的数输了，你少了100等分，你分数给他没关系，但我跟你挂保证，老师不会数，真的数给你看。直接给你。对，你说老师你不能证明我错啊，除非你数给我看啊，我哪里错了？来，我这里画出100等分，老师给你看哦，你就念一遍给他听。有啊，怎么没有？听懂吗？哦，这句话记下来哦，可以的哦。好，再来看坐标这边，注意听。坐标这边很重要的东西，下次不要问我。我跟你讲哦，只要我跟你讲过的东西哦，因为我的影片都会录下来。你问我的时候说，老师那是什么时候啊？只要我影片有，我都会说，请你回去自己看影片。因为我在你现在班的同学哦，都上课都不认真在听我讲的东西。你先听懂我讲的，听懂了，你再去讲话都 OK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、哦、这个地方，请看这里，这个 PA 是什么意思？我知道，这个等下再找他。改一下，来，这个 PA 什么意思？你知道吗 ？PA， 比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 ，P 6是什么意思？知道 ？P 6 p 6指的是说这里，那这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个点是6对不对？然后这个点叫什么 P？ 这个点叫做 P 点，所以 P 6的意思说有个点叫 P， 然后呢它在位置6的位置上面，这样会吗？可以，然后好，再来重点来了，第6个这边超级重要，请打10颗星，这个考试一定会考。请你把6跟7合在一起想。他说：“请问你数线上面的数字什么时候比较大？记一下，越右边的数字会越大，然后反过来讲呢，越左边怎样就会越小。所以刚才同学问到那种比大小的问题，如果你不会，同学我教你画数线就好了。比如说我举例，7跟10谁比较大？十，这个你显而易见，对不对？那我想请问你，负7跟负10谁比较大？”负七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里是零，然后这里是负1、负2、负3、负4、负5、负6，这也是负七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，负8、负9、负10，很明显的，负十是在左边，然后负七是在右边。所以如果你不会，同学就很简单，你数线画出来，右边的就是比左边大，这样会吗？好，那再问一个，请问你负3跟1谁比较大？当然是一啊。一，因为一在右边，这样会了吗？可以了哦，好。再看这里，这边写到的东西应该没问题的哈、哦。他说4/2是大于4的，这个应该显而易见。可是负的话呢，刚好反过来，所以就记下来，负的越多，反而数字怎样？越小，越小，这样子，会了哈、哦。有问题？没有。没有。好，再来第十个也一样，请你打十颗星，叫做相反数。什么是相反数呢？注意听哦，因为刚才同学要问到这种题目哦。什么是相反数？就是。在原点左右两边，而且跟原点距离一样的数，就称为相反数。好，举例，看这里，如果这里是零，然后这里是3，请问你3的相反数是多少？就是-3，因为这个距离怎样？一样，看懂吗？那反过来讲，-3的相反数呢？就是3。会了哈，所以接下来相反数其实是跟原点距离一样，但左右两边各一个。或者你这样想，就是负号正负相反就对了，
会啦哈，然后现在画起来，你的相反处就是零，是。那他我单位长，就是他们是相反处，所单位长一样。当然我先讲一下，单位长当然肯定会一样，但是问题来了，这隔几公分，没有你记住注意听哦，因为很多同学谈会错误的观念。他说：“老师，单位长是这个地方一格就是一公分。”我先说，没有人规定一格是一公分。刚才同学问到一个很龟毛的题目嘛，就是说：“老师，会那么龟毛吗？”我问你公题了，如果题目真的要你画 1.23， 你会怎么画？真的要画的话，怎么画？应该这样画，这里是零，然后你的一格这么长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样才可能画出来99格，哎、欸，那个99个等份嘛，对不对？如果你画这样子，欸、比如这里是零，然后这里是一，这里是二，你告诉我一根二怎么画出100等份？只能这样画而已啊。把它涂满就好。对呀、啊，把它涂满就好啦，不是吗？因为谁知道说那一等份有多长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万一啦但考试其实不会考那么规嘛，真的要画你要你画100等份，代表这一格的长度一定会很长，所以刚才那就更长一点，是。好，我知道。来，所以记一下哦。如果 Y 考试真的需要那么长度的时候啊，这一格我也讲重点说，这一格就代表是一个单位长，这样会吗？可以了哈。好，这个你把它抄起来，快点。那怎么想？